华为高管前波兰官员涉间谍案重磅内幕曝光，波兰政府上周逮捕华为高管王伟京以及该国前高级情报官员皮奥特。知情人士透露，皮奥特已被指控在服公职期间为中共从事间谍工作。王伟京在华为的工作与波兰政府关系密切，波兰政府上周逮捕华为高管王伟京以及该国前高级情报官员皮奥特。知情人士透露，皮奥特已被指控在服公职期间为中共从事间谍工作。王伟京在华为的工作与波兰政府关系密切，波兰一名熟悉案情的官员告诉《华尔街日报》，波兰当局上个星期逮捕的这名前情报官员皮奥特 Peter de Bolon 在波兰情报部门工作时，具有获取波兰及盟国情报信息的高级别安全许可。上周波兰当局逮捕华为在波兰的销售主管王伟京，因以 Wen Weijing 及皮奥特指控他们涉嫌进行间谍活动，但没有提供进一步细节。皮奥特被捕时受雇于法国电信运营商 Orange 集团 Orange Phone。 这位知情人士透露，2000年至2017年期间，皮奥特在波兰政府担任多个重要职位，拥有高级别安全许可，具有访问敏感通信和数据库的权限。例如，波兰与美国和北大西洋公约组织 NATO 盟国之间共享的机密敏感信息。据了解，皮奥特曾服务于波兰国家安全局 National Security Agency 和电子通信办公室 Office of Electronic Communications， 负责监督政府的机密通信。波兰安全机构一名前任主管说，如果这些指控与皮奥特在政府任职期间所做的工作有关，这将是一场巨大的灾难。不仅对波兰政府是如此，对我们的其他盟国政府亦是如此。我们与美国情报工作的关系非常密切，像皮奥特这样拥有高级别安全许可的人，通常可以拿到所有的机密敏感信息。这位前官员说，曾与皮奥特一起工作的另一名高级前情报官员说，皮奥特可以获得最敏感的信息。波兰当局已将王伟京及皮奥特的调查案件列为不公开案件，禁止媒体采访，以及限制官员向新闻界谈论此案。上周末，华为解雇了被捕的王伟京。该知情人士透露，王伟京在华为的工作主要是负责向波兰政府部门销售信息技术和通讯设备。法国电信运营商 Orange 集团表示，该公司正在与波兰当局合作，但是不清楚皮奥特被指控的罪行是否与他在 Orange 集团的工作有关。华为创始人任正非据中共军方背景，西方国家担心华为可能受中共指挥在海外从事间谍活动。美国、澳大利亚、新西兰、日本、部分欧洲国家等国的公司部门都相继拒绝使用存在安全风险的华为设备。去年12月，加拿大执法官员根据与美国的引渡条约，在华府的要求下逮捕了华为创始人之女、首席财务官孟晚舟。美国指控他对银行做虚假陈述，以规避美国对伊朗的制裁。报道说，这起间谍案会是一个重磅事件，因其不仅可能证实了美国指控华为公司为中共从事间谍工作，同时它发生在波兰，该国是美国坚定的军事盟友，而且是一个关键的北约成员国。